在上期节目中，我们了解了电影《南方车站的聚会》当中被我们忽略的那些丰富的、有推动情节作用的声音。本期节目，我们走进该片的拟音棚，拟音师们创作出来的声音又有哪些奇妙之处呢？下面就跟随主播罗曼一起揭晓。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现在呢，我们就来到了拟音工作室。站在我身边这位就是这次南方车站的聚会的拟音师，欢迎您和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南方车站聚会的拟音师刘岩。那这一次在影片当中，还有哪些比较有特色的声音是值得给我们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的？这次特色就是采取一种全新的方式，以前都是导演或者咱们的混录师提要求，这次他们是大胆的让我们独立去设计，然后再去跟他们具体的沟通所有的声音事项。因为之前其实和张老师在沟通的时候，他是给我们展示了脚步声。对，在我们这个拟音工作室里，还有没有一些其他的或者不一样的呈现？在这个剧里边，所有的脚步声它体现的都是特别复杂，包括地面的层次感、人的重量，然后人的情绪。下面就由我的助手跟我给大家带来一些体验。我先准备一下，谢谢。哦，是需要把水洒上来是吗？对，我要做一些雨地的一些质感。咱们把鞋换一下。那这鞋也是有要求的吧？既然是脚步声，不同的人的不同的鞋，不同的人不同的鞋，然后还有它的具体的空间设计，在里边，包括地面的空与那个地下的实的一个交互。咱们先从男1号开始吧。周泽农。对，好。水不够多，把那盆搭过来吧，好吗？搭到这儿，慢。看起来差一点水，但其实听上去这个声音哈，真是差不少，差很多。哦，好，咱们准备。咱们看着好像咱们都一气呵成似的，其实这一段录音对我们来说，差不多要半个小时做完这一场戏，每一步都是有考究的。真的感觉这个脚步声都契合得非常好，再配上这个天气，感觉好像就还蛮还原的这种感觉。对，当然今天只是一个演示，但是在我们实际操作中，我们水跟脚步还有泥都是分开的。不好意思，我录视频课。这是有点高呢，他们肯定会怀疑。其实之前我们在张老师那里的时候是体验了刘爱她的脚步的声音哈。对，刚才我们所呈现的是周泽农他的脚步声。那下面我们能不能再看一看刘爱在沙滩旁边的那一串脚步声是如何做出来的？我们也拿现实当中的这个拟音器，它和合成器做一个这样的对比，可以吗？没问题。是需要换上这个女士的高跟鞋啊，因为这场戏它的鞋有点不一样，跟上一场戏。可是穿高跟鞋会很累吧？对，会很累。好，咱们试一场。哦，这点地面咱们就得有一个转化了。所以说这两者的区别在哪里？主要是合成器它采用的方式就是录音色，它的局限性就是它只能变调，但是它的声音是没有生命的。像咱们自己走呢，这个声音是随着演员的情绪变化而变化。那刚才我们尝试了这个脚步方面的一个声音的创作哈，除了脚步之外，还有其他的吗？还有一些道具。因为咱们这是同期录音的，但是有一些道具是现场体现不出来的，吃饭一类的。那吃饭怎么去呈现？这场戏实在是让人印象太深刻。包括掰筷子这些还好，像面条的粘稠感，这是在现场不太好表现出来的。那我们真的需要就是配的时候吃一碗面吗？那倒不用，咱们体验一下。好呀。
好，我们开饭喽！我们跟影片一样啊，也是吃这个加醋加辣的牛肉面。这就是我们平时吃的面条啊，这个就是面条啊。真的倒进来水了。对，对，要给它弄一种粘稠面条的那种粘稠感。可是这个报纸能做出来面条的粘稠感吗？对呀，主要是靠报纸都有粘了。还有打火机，还有这个是什么啊？啊，这是我们另外一个小道具，看到正片就能体会到。哇，这真的是太神奇了吧！那我能试一下吗？就如果是慢一点的话，就是对，还有要尽量能做出一种它有时候咀嚼的那种状态，会加一些蔬菜的质感。我们这碗牛肉面可能不太好吃啊，但声音听起来特别好听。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吃面，那吃别的话用什么蔬菜？白菜能做什么？吃苹果。啊，吃苹果。对，你掰点芹菜杆吧，来。来，你追我吧，好吗？啊，比较夸张了啊！实际吃苹果的动态没有这么大。在我们大家看来，可能是非常非常常见的一些物品，但是在你们那里却可以变成这种声音的宝藏。当当当！现在呢，我就带着作业回来交作业喽。太棒了！那让我们来听听你都录了些什么声音。现在已经拷进来了，然后这里有工地的声音、金属敲击声。我觉得既然你也做了一些脚步声在这个场景嘛，所以就是它也会有一些假想，会有一些话外的施工的声音。这段就差不多放完了，它是一个没有经过最终混音和平衡的东西。那今天正好那个我们南方车站的这个片子的中混录音师沈建琴老师也来了。好，下面我们就欢迎沈老师来给我们展示一下。沈老师您好。沈老师好。沈老师您好。你好。我的工作呢是一般都是在混录棚，是个混录大棚进行。通过在混录棚里面呢有个国际标准，这样呢，只需我们去每个不同电影院看电影的时候，我们感到的声音，就是这个平衡都是一样的。那给我们展示一下吧。好。恭喜罗曼，你今天很成功的给南方车站的声音做了一个第7度创作。第7度创作是吧？真的是感觉到了平时在生活当中可能我们忽略的一些声音，但是呢，在录音师的耳朵当中都可以把它变成作为影视作品当中非常宝贵的这样的一个声音存在。谢谢您，谢谢。